流经瑞穗、富源以及万荣、马远村的马兰沟溪右岸的农地，常年饱受溪水的侵蚀，造成一旁农路和农地的崩落，农民多次反映都没有下文，眼看要危及到土地和农耕，导致部分的农民甚至就任其土地作物荒废，期盼上级单位能够重视协助解决，来保障农民的土地安全。跟着农民脚步，村长吴明义、乡代表林玉芬小心仔细地走，因为脚下原本的农路有大半个路面早已被溪水冲毁。农民说，现在正值建笋产季，全都仰赖人工搬运，既辛苦又危险。因为我们里面还有那个农产品在那边，槟榔、建笋，还有他们的那个红蛋、橘子都在里面。因为他每次要收成的话，都是要靠人力用背出来。农路交通危险又不方便，现在农地还得面临马兰沟溪溪水的冲刷侵蚀、崩塌流失，农民多次向上反映却都没有下文，部分农民心寒无力，甚至部分就任其土地荒废、作物弃收。牧民村长吴明义获知后，立即会同了乡代表林玉芬会勘了解。因为后面还有很多有好几户的农民还在耕作，我也不希望说他们就没有路，他们就停断他们的农产品，希望说能够上面尽量的把这些事情把这个能够处理好。现场会勘也听取农民心声的乡代表林玉芬，看见农民的境遇相当不舍，表示除了农路的修建，能够争取辟建提防才是最根本之道。我们本来是一句要先做路，那让他们能够采建笋，然后采里面的农特产品，能够不要那么费力，然后不要费那么多的成本，来让农民有比较更多的收益。可是经过我们现勘之后，发现我们需要一个提防来稳固我们道路的这个路面，所以我们现在目前的计划就是先争取新建提防，然后顺带做路，这样子会对农民是会比较好。台湾进入防汛期，马兰沟溪山高水急，终年侵蚀破坏水路右岸，没有提防巩固保护的农路以及农地。当地村长吴明义、乡代表林玉芬会同农民现场会勘后表示，除了将协助农民向上争取改善解决，更期盼上级相关单位能够重视，尽快解决民众的忧虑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